上面的这个镰刀毛笔呢，就是我们朝鲜劳动党的主要构成部分。 통상의 무게가 33톤, 총동의 무게가 33톤, 북을상 총높이는 33톤.就这个铜像的总量有33吨，高度呢有30吨。 예, 수육에서 탑을 밝게 되게 오래해서 한 5분간 사진 찍고 뒷면에 가서 사진 찍겠습니다.好，我们再正面。好。 我们这个主题石上塔呢，1958年建立的，但是呢，这个证书的很多这个大英厂家写的是以前的，都是那个研究小组组建日期或者呢证送的日期都写上了。对，一定要这个团结在这个旗帜的这个。 女孩子还有小男孩的表演的节目呢，非常的精彩。也希望呢能够到我们中国内地去的演出。我们对金刚是很向往，所以今天下午呢，我们前往的话呢，我们大家都做好准备，希望能够饱览金刚山美丽的景色。 그대로 해고하시면서 우리 수련님께서는 나라를 잘 지켜한다고 말씀하셨습니다. 是我们军事上主席的祖父呢，就这么说。我的领导，我的孙子虽然是国家的领导，可是我是一般的农民，所以呢，在这儿跟别这样的时候，我们朝鲜的豆浆啊，还有什么那个辣椒酱都知道吧？过春的时候是，这原来是在外面的。这是我们国家的女婿亲生祖籍的祖母，所以是家里送过来。 Gracias.